包大人二次升堂，先把雨墨给带上来了。雨墨呀，经过这一段时间把词儿都酝酿好了，久共不离原词啊，你一回说一样那能行吗？不过雨墨上了堂一看，大概把所有的人都带来了，这是至关重要的一刻，我做好心理准备。叩拜包大人。雨墨，方才本院升堂审问你，你说的可是事实，一点都不带差的，一个字儿都不差。好，你再重复一遍。我这大官子真麻烦，他说完了还得重复一遍。好，我再说一遍吧。包大人为了慎重起见，认真的听着，对着记录，一丝不差。跪在一旁。是。雨墨跪到旁边去了。来呀，带知县英治国，就把知县给带上来了。英治国真是腿肚子转筋，见着包大人的发瘆。参见相爷。贵县，你可受理了严查散杀人一案？是，一点不假。你是怎样审问的？如实讲来。英治国没什么隐瞒的，把经过讲述一遍。柳红怎么报的案，怎么带的严查散，我怎么审问的，大人不信，有记录可考。你看看吧。包大人对着记录一看，也是不差。英治国，你可曾受贿？不，大人呐，上有天下有地，王法昭昭，我焉敢贪污受贿，绝无此理呀！没有。你可曾严刑逼供？没有。大人，我说1000说10000，您不信，您问问罪犯严查散，您看看他身上有没有伤，如果有伤，那肯定我给用了刑了，如果没伤，我绝不会用刑啊，因为我发现此案从中必有隐情，故此没有打他。包大人特相信，站在一旁。是。英治国心说话，妈，这小雨墨，这小孩缺德透了，咱俩有什么冤仇？你这么妄告不实啊！他狠狠瞪了一眼雨墨，雨墨在下边跪着，狠狠瞪了一眼知县，心说反正我给你种上了，你们当官的好人少。按下他们不说，包大人吩咐一声，把柳红带上来。柳红跪倒施礼，参拜包大人。抬头。柳红长面。包大人看了看他，你叫柳红？正是。你状告严查散杀死秀红，是也不是？是。不是杀死的，是扣喉而死。把经过讲来。柳红把经过讲了一遍，但柳红说话有水分，他没说自己怎么嫌贫爱富，也没说怎么冷落严查散，不管吃喝。至于退婚之事，他是只字未提呀。他简单说经过，严查散来投亲，我盛情款待，哪知他见着秀红，见色起淫心，阴间不允，扣喉而死啊，等等。包大人听着，柳红啊，严查散杀死秀红，有何为证？有扇子为证。好，包大人看了看桌案上，果然有赃证，扇子。拿过扇子展开一瞧，这是严查散的扇子，这就是赃物。严查散这小字写的真漂亮啊！看完了诗句，看看落款，反复的看了看，把扇子放下，又拿过验尸单来看看。验尸单上写的明明白白，
死者有2处伤，一处是后脑勺，那是栽倒的时候摔的，不足以致命，就是皮肉的伤。另外一条是扣喉而死，嗓子这儿有2道青痕掐死的，这是致死的主要原因。另外有疑问，那扇子不是无意掉到地上的，而是有意插到死者身下的，因为院里有沟，要拿那扇子搓的。包大人一看就起了疑心了，仵作验尸比较仔细呀，这究竟是何人所为呢？肯定真凶存在呀。柳红在，严查伞跟你是什么关系？严查伞是我的外甥，除了外甥之外还有什么关系？还有我的女儿柳金蝉，从小定亲，愿许配给老严家。好，那为什么你到了县衙不据实讲述呢？因何隐瞒了这层关系？莫非你嫌贫爱富，有意赖婚不成？大人，要说有也有点儿，我觉着跟本案没啥关系，故此我没说。殊不知这是本案主要一条线索呀，你是有意的隐瞒呢。柳红啊，看来你这个人白读书了，你这个人欺心狡诈，就冲你隐瞒官府，不具禀实情，本院就不能饶你。来人，掌嘴20，以示警告。掌嘴就抽嘴巴子，不容分说把柳红带进去，啪啪啪20嘴巴子，这下揍的腮帮子也肿了，顺着嘴角往下淌血，把柳红打得嗷嗷直叫。这跟本案没关系，就是你不老实先揍你。案子说案子的事儿，打完了带上来了，带冯氏。因为雨墨都说了，都是田妈跟他说的，坏事就坏在这女人身上了，他是里挑外撅，煽风点火呀。他要不纵容，不撺对柳红，柳红不见得就赖婚。包大人这一问他，他有点犯傻，但是也挺狡猾，怎么的也不说实情。他敢供出来吗？给柳红出主意，买出杀手，豁出100亩地，杀人灭口，了却心愿，说死他也不说实话呀。包大人正在问的时候，乳娘田氏忍不住了，冤枉大人，我先说，我知道详细的情况。本来这不允许，官问案呢，你半截要插一杠子，成何体统？但是今儿个情况特殊，包大人没责怪他，让他上柜。一看这个中年的女人干净利落，是个茬子。你是田氏，正是，我是小姐的乳娘。大人，事情的前后经过我比较清楚，那你就说说看。是。田氏把所见所闻以及柳红、冯氏在屋里怎么策划，那些话如实的都说出来了。小姐为什么要上吊？怎么到后院牡丹亭去？怎么秀红一去就没影？发现有声音，他跟小姐回到楼上，不久传出消息说秀红死了。我敢担保，肯定凶手不是严查伞，另外有其人，肯定有凶手，是谁我不清楚。旁边做了详细的记录，此刻包大人心里就有点数了。
包大人一想，头一个雨墨状告的时候说的非常清楚，涉及到一个人叫冯君衡。冯君衡怎么去吟诗作对，引起包大人的兴趣，特别是雨墨介绍的经过非常详细，怎么戏耍冯君衡，冯君衡怎么换扇子，把这事儿都说了。另外呢，方才乳娘田氏这一说也涉及冯君衡，这冯氏就想叫到这儿独吞老柳家的财产，看来冯君衡不到案，这个事儿解决不了啊。包大人做出决定，张龙赵虎在速带冯君衡。是。你别看这两个人不是官，在旁边听得非常清楚，现在把这个怀疑点也落到冯君衡身上了。这个人疑点甚多呀，因此骑着快马到双星桥柳家巷去找冯君衡。就说这小子这些日子怎么过来的，他自己都说不清楚。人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叫门呢，做了亏心事那可就不一样了。冯君衡是心惊肉跳啊，就盼着严查伞全搂过去，严查伞一掉脑袋，满天乌云都散了。现在离结案还早着呢，他怕他露馅儿，一闭眼睛就做噩梦啊，因此坐不稳，立不安。外的人这一进来说官府来这儿找你，冯君衡吓得脑瓜子嗡嗡直响，只好硬着头皮到外边迎接。嘿嘿嘿嘿，二位找我呀？张龙赵虎一看，嚯，他妈这小子怎么长得这么缺德呀？挺好个孩子糟践了。你叫冯君衡？正是冯君衡。好，包大人请你上堂，有话堂上说吧。哗楞给锁上了。赵虎没这么损的，把冯君衡锁在车后头了，不让他坐车，那车在头前跑，他在后头跟着跑。这一路之上受老了罪了，这才来到开封。一叫他上堂，吓得脖子冒凉气，一场所有的人都在这儿跪着，冯君衡就没脉了，赶紧双膝跪倒，叩拜大老爷。包大人也一皱眉，一看这家伙怎么长得脑门上还有一层尿碱，这么烦人。你叫冯君衡？正是小人。我且问你，你说秀红是怎么死的？这大人呢？您是官儿，您怎么这么问我呀？他怎么死的，我怎么知道啊？小人一无所知。冯君衡啊，你见过严查伞吧？我好像见过。说实话，见过没？见过。因为严查伞到老柳家做客，我去拜会他。为什么去拜会？因为我心里头没底。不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心里有底。也不对，他就是客人来了，我不得拜会拜会吗？我这才跟他见面。你都干了些什么？到那儿读书人到一起了，还有什么说的？吟诗作赋。我们做了几首诗，最后我借了本书，我走了。就这么简单吗？他也没什么，回去我就拖吧睡觉了。后来听说死人了，我赶紧穿上衣服起来，到后花园一看，秀红不知被什么人给掐死了。我且问你，你跟严查伞换的扇子，那把扇子在何处？那扇子在死人身底下呢。包大人一听，把虎胆一拍，噔！冯君衡啊，你跟严查伞换的扇子
明明扇子在你手上，怎么无缘无故跑到死人身子底下？作何解释？我也闹不清楚，那扇子怎么不翼而飞了？大人，我冤枉啊！嘿嘿，冯君衡啊，你是巧言狡辩，这可是开封府，你巧言狡辩能过得了关吗？如实的讲，冤枉啊，大人呐，我一无所知。明明怀疑他就不说实话。那说包大人有的是刑具，那就打他不就说了吗？不能滥用大刑。你要包大人是什么人呢？不说就打，那不也制造冤狱吗？不行。说来怎么那么巧？就听堂下一阵大乱，包大人一皱眉啊，这谁呀？这是把值班的差人叫上来一问，值班的差人说了，回大人的话，那个双星桥柳家巷来了一伙人，说什么一件怪事发生了，那个小丫鬟秀红死了那么多天吧，还过来了。您说怪事不怪事？哭着喊着要上堂对质。包大人点了点头，太好了。这事儿真没想到啊！为官多年，什么事儿都会遇上。这孩子死了这么些天了，还过来了。包大人心里高兴，吩咐一声带秀红。两个人搀着来的。那秀红啊，跟那死人也差不多少，浑身无力。那位说死了好几天还能活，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。您甭抬这杠，什么事儿都可能出现，什么事儿都可能发生，有想不到的事儿，没做不到的事儿。他就还阳了。闹了半天叩喉的时候，也是临时闭过气去了。不过时间长点，慢慢还过来了。秀红这一露面，真相大白呀！包大人让他坐到堂上，仔细一问，秀红一仆一姐都说了。谁掐死的他？冯君衡啊！为什么掐死他？秀红把前后的经过都说的仔仔细细，至此真相大白，糊涂人都听明白，何况包大人呢？让秀红画了供，坐到旁边休息。包大人开始结案。你看开封府办事干净利索脆，不像别的衙门层层转达，层层审批，一晃就几个月过去了。包大人有权，而且这个人办事情性如烈火，不愿意拖泥带水。总而言之，包大人权力在这儿，他不必申报就可以处理。包大人吩咐一声，把柳红带上来。柳红听得真的都没脉了，脑袋嗡嗡直响啊！大人啊，等！柳红啊，你承认不承认你是罪魁祸首？就因为你嫌贫爱富，打算赖婚，才发生了以后一系列的事情。你是诛除可恶之极。可惜你还是读书人，在衙门口混饭多年，你怎么糊涂到这般地步？要不给你严厉处分，这还了得！来人，在狗头铡伺候。狗头铡呀，专铡刁民不法之徒。他嘞，铡刀往堂口一扔，柳红一看，完了，这回死到铡刀下了。正在这时，听见有人高声喊喝：“大人，刀下留人呐！”
包大人一皱眉一看谁呀？跪在堂下的严茶伞说话了。包大人一直没问他为什么，心里已经有数了。这会儿一看他说话急的什么似的，包大人这才问严茶伞，因何叫本院刀下留人？严茶伞跪爬多步来到桌案前，大人，我舅舅年老糊涂了，一时糊涂铸成大错，他又不是凶犯，他虽然说想要买出人来要我的命，光是那么一说，实质上也没做呀。年老的人难免糊涂，求大人法外施人，饶了我舅舅吧。我娘就这么一个弟弟，大人饶命啊！包大人点点头啊，心说严茶伞好人呐，要换一般的人，柳红这么对待他，他还替他求情。实质上包大人是吓唬柳红，就因为这点事儿拿铡刀就铡了，那不叫草菅人命吗？足见严茶伞的为人。好，柳红大人，你扪心自问，你这么对待你外甥严茶伞，他对你如何？反过来他还给你求情，你现在是怎么想的？哎呀，柳红啊，良心发现的，泪如雨下，追悔莫及。大人，我不是人，我狼心狗肺，我嫌贫爱富，我是个势利眼，我错了，我错的没法错了。大人呢，您怎么处置我都行，我对不起我外甥。这可不是演戏，是真的。刘洪啊，比方说，我要断你无罪，把严茶伞也释放了，你怎么对待他？如果真那样，大人你放心，我把女儿柳金蝉许配给严茶伞，周济他夫妻完婚，我让我外甥住到我家里头，好好读书，来年赶考，赶考之后我把我全部的财产全都给我姑爷，全都给我姑娘，可惜没那机会喽。好，你写一个保单吧，你要保证你做到了，本院就放你。真的？您说这事儿瞬息之间发生这么大的变化，柳红乐的俩巴掌拍不到一块儿的，嘣嘣嘣磕响头。冯君衡安心不良，要掐死秀红，当堂用铡刀是刀断两截。